我如果要说啊，庄子他认为的心灵地图是什么呢？昨天下课的时候，有一位同学走过来问了我一句话，他说：“老师，人生真的是有意义的吗？”他说：“人生，你觉得？”他说：“老师，你觉得人生有意义吗？”我说：“我好像是觉得有哎，就如果我活着活着，就觉得明天的我比今天的我更开心。”我就觉得生命很美好哎，活着真好，因为我明天更开心了，我体验到更多的美好了，我就是这样的感觉，很单纯，就是我修炼道家，并不是为了在这个地方霸气外露来找死的，我是还没练成，所以在这边找死啊。那这个，但是，那个，然后那个同学听了之后就似乎是沉默了，那我就想说，哎，我这说法。如果要用庄子的说法是什么？就我的脑海在搜索呀，在搜索说庄子如果要说人生的意义到底是怎么说的呀？那庄子说的人生的意义是这样子，人生的意义是要用你所知道的自己去灌溉你所不知道的自己。这句话听起来是不是超玄？有没有密码书写的感觉？所以在这里我们就要画一下心灵地图了啊，就是。这个地方啊，有一坨东西，是我所知道的自己。然后这边呢，有一坨好巨大的东西，叫做我所不知道的自己。那这个我所知道的自己呢，庄子的象征物是叫它一蛇，就是一只小蛇。然后我所不知道的那个自己呢，庄子叫它一龙。就是一条飞在天空的巨龙，因为这个龙这个象征物啊，我们本草学学本草学就知道，中国人的这个《本草书》在形容龙这个东西的时候是科幻性的书写，说龙是一个翱翔在异次元空间的生物，它跟我们这个世界是平行的。那当然，《本草学》有它胡掰的地方了，他说龙这个生物在异次元的空间翱翔啊，那它因为跟我们是不同次元，所以可以飞天遁地嘛，对不对？那它呢，在冬天的时候呢，是住在我们地表的下面的空间里面。到了春天的时候，它就会飞入天空的空间。那当这个龙从地底升到天空的时候，地球上会出现一个现象叫打雷。啊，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异次元科幻生物的形容。啊，这是我们中国人认为的龙。那庄子就采取了这个象征物。所以呢，就好像说我们这个自己知道的自己啊。是一条小蛇爬在地面上，然后我们不知道的自己呢，是在另外一个异次元空间非常巨大的存在。就是我们今天在这边这个带着肉体的人哈，只是异次元空间的那个巨大的自己的一个小小的影子，一个投影。那这样的投影只是一条小蛇，那跟一条巨龙相比的话，可能那个存在的大小差到几千倍、几万倍也说不定。那么。这样的一个象征符号，我们如果用现代的语言来讲的话，我能够感觉到是自己的这个自己，我称之为表面意识，好不好？那个我不能感觉到是自己的那个自己，我们称之为潜在意识，这样好不好？啊，用今天的说法来讲，但是这个潜在意识也不是心理学在讲的潜意识，因为潜意识的话是自己啊，表面意识里面有一些已经把你制约住的一些程式，你已经忘掉它的存在了，那叫潜意识，那个不是我说的庄子的一条巨龙啊。这方学术上要先讲清楚。那么，这样的东西怎么长养呢？我就觉得，因为庄子不给宇宙地图，他没有说人在天上啊，心情不好了，所以要下来散散心，没有讲这个话。所以呢，这个地方呢，我只能够姑且这么想象，就是如果我们用齐物论啊，庄子第二篇的修炼来讲啊，因为齐物论它非常强调一件事情，就是说，它的那个象征物，如果我要用我的语言来说的话啊。就是人呐、啊，就好像从老爸身上啊拿了1块钱出来做生意的孩子，那有一天呢，你要回到老爸身边去的。那这个老爸呢，他给你1块钱，到底这个你怎么做呢？这个老爸会觉得你开心呢？就是你用你做生意的这段时间，把这1块钱呐、啊、以钱翻钱变成很多钱回去，老爸就开心了。但是如果你把这1块钱搞丢了，空手回去，老爸就不开心了。可能是这样的一个画面。而这样的一种说法，你不觉得好像是在基督教里面有吗？一粒麦子的故事，对不对？主人
交给他的仆人一桶麦子，然后呢说我走了，我回来的时候，那耶稣啊就讲说，那怎么样的仆人主人会最开心，就是你把这麦子种到地里，让它长出更多的麦子，主人回来就会觉得你真是一个好仆人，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故事？那但是如果你把一个麦子就吃完了，甚至放坏了都不行，是不是？所以呢，简单来讲，这样的画面就好像是我们表面意识是从潜在意识里面分出来一个能量，这坨能量就是老爸给你的一块钱，那你要怎么活才能够把这一块钱变成很多块钱，然后回去的时候可以跟老爸讲我赚钱。那这样的一个思维，这样的一个画面啊，如果讲到我们那个昨天讲到的《伤寒论》的学习法的达人心法的时候，同学如果昨天有在，说不定有点印象，对不对？那庄子的达人心法就是告诉我们，人要怎么活才能提升心力，对不对？提升自己的感知力跟表现力。那感知力、表现力提升了，就代表你的心那个能量充实了。那这个心中的能量，就是你带出来的钱有变多了，对不对？然后到这个时候呢，你再等到有一天呢，这个潜在意识跟表面意识之间的这层障壁破裂了，那这个破裂当然就是你死了啦啊！你死了之后，这层能量就回到它的本体去了。那回到本体的时候，这一世真的赚到了好多好多的能量，本体就变得更丰满了，对不对？那这样的一个非常虚构的象征型的画面，就是庄子认为的人生意义。那么这样的人生意义呢，当然我说我们，所以我跟你讲，这事情最不可以搞的就是宗教教条，就是我不能在那边大声疾呼，所以我们要珍惜自己的人生，大家要争取更多的生命啊，什么什么。因为昨天呢，小黄助教的干姐姐林姐啊跟我讲，她说节中啊，一天到晚都在那边修行修行修行，所以你不觉得你很执着吗？而我说我觉得我很执着，她说，我说可是啊，我重更重要的是我练庄子，我舒服呀，你懂吗？就是我呀，并不是为了满足啊什么上帝的旨意是要你奋发向上，所以我要好好当好学生。对，我不是这样的心情啊，我是因为每天练庄子，我过了几天，过了几个礼拜，我就觉得我更开心，我更舒服了，所以我是贪图享受而练庄子，这样可以明白吗？重要的是这样做我好开心，所以我才练它，不是为了满足什么上帝的旨意。那么就像是这个，而且甚至我讲一句更平实的话，就是庄子说的实在是太明白了，就是你什么时候是上帝心中的乖宝宝，就是你感觉到你变得更幸福的时候，如此而已。就是你心中的幸福感就是你心中的上帝，也只不过如此而已。所以庄子说上天啊，这个庄子的天我们就称之为神或者大宇宙都可以，他说大宇宙心目中的乖宝宝，在凡人心目中叫做小人，因为他只想我人间怎样可以幸福，他没有想别的，他只关心自己这颗心的感觉，没有别的，这叫小人。然后呢，他说大宇宙心目中的坏孩子，在人类的世界叫做君子，因为君子呢，他常常会想说我要怎么做大家才会觉得是正确的，他忘了他的幸福才是第一顺位，所以他就变成大宇宙的弃婴了，是这样的一个观点，就是庄子最基本的逻辑啊。所以呢，这个我常说呀，修真之路，像我们道家都认为啊，尤其老子不讲，道家庄子喜欢讲，因为我觉得老子跟庄子的那个书写方法，你会看出他们是旁系，就他们不是老子的徒儿再传到庄子，不是这个样子，因为他们整个书写方法是不一样的。像对于这个潜在意识的自己，对不对？庄子称之为真，就是真正的自己，这样听得懂吧？那真正的自己说出来的话，就好像是我们的潜在意识的那个自己，他会希望你怎么活你才能够更丰满更幸福更快乐，他的这些话语传到表面意识，让我们表面意识希望能够越听越多越听越多，能够更加理解我的灵魂，真正的灵魂到底想要怎么样，这条路叫做修真。但是这个真字呢，
在老子里面不称之为真，老子叫做明。明就是黑默默的看不到，对不对？你看到老子里面有好多好多的明这个字，对不对？那黑默默看不到，就是好像这个世界，在这个世界之外啊，还有一个我们不知道的世界，所以老子称之为明，高次元世界。那庄子称之为真，说那个才是真实的世界。我们这个世界啊，是一个假的世界，好像有一个电影叫《Matrix》，骇客任务，人都在睡觉，然后他们的灵魂跑到一个网络虚拟的世界里面去过日子，对不对？所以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呢，就像在网络，就是好像那个真正的自己啊，就是在网络外面的这个玩家。然后呢，我呢来到地球上有一个肉身，是我到一个游戏的虚拟世界里面啊，去打电动，去什么找宝藏、砍掉大魔王什么的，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呢，我们打电动人称之为什么？要增加分数，是不是？那他们的专业术语，电动界的专业术语称之为练功，你懂吧？这就是庄子。就是庄子在讲的，如果你用他的，因为道家绝不直接讲宇宙地图，所以这是庄子的象征符号在指涉这样的事情。所以那我们呢，希望修真啊，就是希望能够越来越能够听到我们这个真正在游戏世界之外的玩家的呼唤，越来越听得到，越来越听得到，然后越知道怎么做，我的心可以赚到更多的分数，这样人生才是一个好好的练功嘛，对不对？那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啊，如果我们再多说一点的话，就是有朝一日啊，如果我们道家真的能练成的话，这个表面意识会有机会认识这个潜在意识。那一旦认识的那一天发生的时候，庄子称之为逍遥。逍遥这个道家非常重要的专有名词啊，就是有一天你过你的每一天的人生，再也不是一个有一个肉体的地球人的角度在过日子，而是以一个灵魂人的角度在过日子。这是道家说的逍遥，也是道家追寻的一个最高境界。那当一个人真的能够揣摩到庄子说的逍遥思考的话，其实我们对于我们自己的人生啊，每一件事情的看法都将会不一样。